直到现在，很多人还感觉这是一场梦。有人说，多希望2020能够重新来过。然而，人生没有重启键，2020已经到来，有痛苦，有悲伤，但依然充满希望。有多久没见到车水马龙的街道？有多久没喝上冒着热气的奶茶？有多久没吃上热腾腾的面线糊？这些熟悉的场景，冒着烟火气的生活，因为有了他们的坚守，我们的城市正在被治愈，春天正在向我们走来。让我们静待城市的复苏，静待逆行者的归来，静待战役的胜利。